养生种菜热，大家好，我今天来分享蔬菜种子的培育法。当你买不到种子的时候，其实这个问题很简单，我们可以将超市买回来的青江菜，将外层的这个叶片把它剥掉，剥到这样的程度，像这里现在大约有2公分的长度，这样就可以了。首先呢，我们准备3-4个这个5×4英寸的小花盆啊，还有这个泥土呢不宜过厚啊，你这个装到这里啊，等到这个水浇下去之后呢，它沉淀下来大约剩下这个2.5英寸，这样子够了啊。好，现在我们来示范如何种植。首先呢，你这个土挖松之后，把它种下去，周围的泥土，把它掩盖好，压紧，然后浇上水，把它浇湿透，还有呢，要插上这个3根的这个木棒，像这样，让它这个里面充满雾气，这样子哈，好让这个叶片始终坚挺啊，这是很重要啊，千万不要有破洞的塑胶袋啊。还有呢，这个也可以哈，种在一般家庭后院的这个菜园啊。还有很重要的就是说泥土的选择啊，我们就直接用这个后院的这个天然土最为理想，因为你这样种起来的话，将来它这个长高了之后哈，它会很稳定，因为它重量够，含水性也好啊。不要，最好不要用这个培养土啊，因为太松散了啊。好，你现在差别就是说，你如果种在小花盆的话，就要套上这个塑胶袋把它拿到这个阴凉的地方去，不要让它晒太阳。那么这个种在菜园的话你就要盖上一个这个纸箱子避免说这个风吹的话这个它会吹倒了，它就养根就失败了还有这个当这个你每天浇水的时候，你要观察差不多7-10天左右呢，它这个如果中心的这个叶片增加了同时这个这个枝干它也会增长的话你可以尝试的把这个塑胶袋掀起来让它感受一下这个外面的空气，这样子如果觉得它这个叶片会软掉的话，那表示还时间还没有到，那你再跟它套上去再隔2天再试试看到了你觉得说它在这个阴暗的地方阴凉的地方可以承受得了，那你不妨拿到室外来接受阳光，让它产生这个光合作用，让它长得更好那么这个纸箱子也是一样也可以像这样尝试还有像这个像长到这样的程度呢它已经是这个1个多月了你看它已经开花结成这个种子了那这个是这个包心大芥菜它这个是差不多2个月左右你像其他像油菜的还有这个芥蓝菜啦都可以，很多像胡萝卜啦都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培养种子这是很好的办法我今天的这个种子培育法就介绍到这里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当你发现它可以接受阳光的曝晒的时候，你开始要准备这个
这个洗米水啊啊，让它发酵七天之后，你可以每逢七天啊，你浇一次这个、啊洗米水或是酵素肥啊，要这个稀释啊，不要太浓这样子啊啊，平常就是浇浇水这样就好了。那它就可以长得很好，你看这个，这种子已经很饱满了哈。那以后就我们就有很多这个种子可以播种，啊，我今天的种子培育法呢，就介绍到这里，啊，谢谢你的收看。假如你喜欢的话，请你帮我按个赞，谢谢你，再见。